天命玄鸟，将而生商。北京雨燕是世界上唯一一种以北京命名的野生候鸟，它们每年春天都会从非洲的南部飞至北京，它们一路飞行迁徙，飞越红海，飞越中东，飞越中亚和蒙古草原，来到北京。在几千年前，这里的气候更加温暖湿润，中原大地还有大象的存在。那时雨燕的落脚点也还在今天北京更东北的辽河流域。雨燕是鸟类中飞行能力最强的一种，它的一生几乎都是在空中度过，除了繁殖后代，几乎不需要落地，甚至连睡觉、交配都能在飞行中完成。它也被称为无脚鸟，因为它的双脚已经退化得很小，无法在地面上行走或跳跃。一个智慧的以交易为生的族群，他们最早注意到了这些雨燕。他们发现这些鸟每年都会固定的成群结队飞往遥远的东方。他们惊讶于这群鸟可以一直飞行，似乎有一双神奇的翅膀。他们相信这些有着神奇翅膀的鸟不舍停歇地追寻并最终降落的地方，那里一定会有温度适宜、环境优美的人类家园，那边也一定会有大量生产富足和愿意交易的人类族群。他们把这群鸟称之为玄鸟，玄字就是他们最早刻画的这对神奇翅膀的形状。跟着玄鸟的方向，他们开始坚定地相信去往那里便是他们这个族群的天命，然后就义无反顾地出发了。他们感谢这些雨燕给其族群指明了生存和发展的方向，也从此把雨燕作为了其部落最喜爱和尊崇的飞鸟图腾。他们历经千辛万苦，来到了梦想中的生活家园，然后又不断腾挪迁移，来到这个交通最便利、部落最集中、商业活动最适宜的中原地带。他们就是商王朝的创立者商人。商人的第一代先祖名为契，出生于约公元前21世纪，相传为其母简狄吞卵所生。当初这个族群所追随来到的地方，便是雨燕最终降落并产卵繁衍的地方，而他们告慰神明和祖先到达天命之地的最明确象征，就是吃到了这群雨燕所产的卵。商契也是他们来到天命之地后出生的第一代商族首领。商人之所以叫商人，最早来自商音，即五音中公、商、角、徵、羽中的商音。商音是一种什么样的声音呢？这个对应瑞发音的商音是一种音调较高、较为明亮的声音。我直接的比喻是，这是一种在集市和村落中叫卖的铜锣般的金属声音，也是我小时候非常熟悉的一种声音。商人来了，商人来了。每当人们听到这种声音时，就会奔走相告。这种穿越房屋和部落墙院、叫卖货物的声音，变成了交易活动到来的最明确标志。而商人们一直都是做着最有效率的选择。那个时代的商人就以这种声音作为自己的身份象征，从此他们就成为了商人。古人对于商族人的特点描述是荡而不敬，这是一个自由奔放且非常爱折腾的族群，也是一个富有想象力、创造力和探索精神的族群。他们把各种可能的事物都尝试了个遍，处处充满好奇，到处进行贸易。他们驯化了各种动物，还编纂了各种制度和典籍。据史书记载，七世商族王亥伏牛，因为当时中原地带的植被更适合牛群，所以他们就驯化了野牛，并驾驶着牛车到各个部落进行贸易。此后，商族人的贸易活动便在这片土地上得到了大规模发展。在后世记载中，王亥做生意讲究诚信，注重仁义。在一次灾害之年，有一个葛国曾遭遇了饥荒，他们主动提出来要高价购买粮食，而王亥则拒绝涨价，他坚持以平价向对方销售，并且还无偿赠送了很多粮食来帮助葛国度过灾年。王亥的美德被广为传颂，后世的人们更是将他尊为华商始祖。王亥也成了人们最早供奉的财神爷形象。
商族人的生产生活已经有了大量明细的分工，铸铜、制陶瓷、制玉、纺织以及建筑、木作、制骨、漆器、酿造等等。这些人群也都区分明确，人们常常以业为事，比如制陶的为陶氏，制绳的为锁氏，编篱笆的为矾氏等。商族人的贸易活动范围极广，并且积极主动、热情殷勤。极高的生产和交易效率也让他们的社会很快繁荣兴旺起来。商王朝建立后，其所影响和控制的领地非常庞大，但商王朝的统治方式却并不像后来周朝时期的诸侯分封制和秦朝后的郡县制。商王朝的统治模式是一种我们后世并不熟悉的方国制度，而且即便从《史记》记载的14祖商汤开始计算，一直到商朝的灭亡，商王朝的统治也持续了接近600年时间。商朝的统治不但强大，而且持续时间之长远超我们后世300年大限的王朝周期率。尽管后来的周朝号称存在800年，但周天子真正拥有实权的时间仅限于西周的前不到200年。而商朝直到灭亡的时候，对比周而言仍然拥有压倒性的军事优势。周人能够灭商，是因为他们联合了商朝内部的反叛势力，趁着商王朝军队在东夷平叛时，发动了一场偷袭和叛乱。也就是说，从正式力量对比上来看，商朝的统治还远没有到自身腐朽和垮塌的时候。那么，商王朝是如何统治的，又是如何做到的呢？商王朝实行的是内外服制度，内服是商人本族的活动区域，外服是商族以外的附属国。这些附属国也是所谓的方国。在史料中记载，商朝方国的国君到商都去拜见商王的形式，常常被描述为做客。这种描述不同于后世地方诸侯或官吏与君主间的主从关系，更像是一种平等的伙伴关系。这种关系是一种什么样的关系呢？是一种商业关系，因为他们是商业民族。这种关系如果用商业术语来表述，就是商王朝建立了一家母公司和分散在各地的分公司。商王朝和诸多方国之间的关系，也就是以商王为首的母公司和地方分公司以及合作紧密商业伙伴之间的关系。商王朝不断发展壮大，不断扩张，扩展到大半个华夏大地。那它扩张的主要形式是什么呢？是殖民。殖民这个概念在不同文化背景下有着不同的解读，但对于商业民族而言，他们眼中殖民的含义便是开设一家分公司。直到今天，马斯克发射星舰，计划把人类送到火星上殖民，同样是去火星开设一家人类的分公司。商业民族的力量来源于商业活动的发展，他们积蓄了力量之后，就会新开一家分公司，继续扩大规模。所以，商业民族的扩张总是正向收益的扩张，也就会越扩张越强大。如果当地有秩序，他们便和当地合作做生意；如果当地没有秩序，他们就会去组织建立一个秩序。所以，商朝和方国之间的关系，既不是后世的分封制，也不是郡县制。这两种模式都是农耕文明的统治模式，而商王朝的统治模式是商业模式。相比直接统治的区域，他们所建立的是一个面积更加庞大的商业帝国。